缺蹄，唐·刘慎虚。道有白云尽，春雨清溪长。时有落花至，远随流水香。闲门向山路，深柳读书堂。幽映美白日，清辉照衣裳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蜿蜒的山路延伸到白云尽处，长长的溪水两边都是春天的美景，不时有落花随溪水漂流而至，远远的就可闻到水中的芳香。娴静的荆门面对蜿蜒的山路，读书堂掩藏在茂密的柳树林中。每当阳光穿过柳荫的幽静，清幽的光辉便洒满我的衣裳。